大家好，我是微妙哥。我们这一节课来讲手机剪辑篇的第5节，添加背景音乐、音效、文本以及贴纸功能。首先我们打开剪映，先来说添加背景音乐。打开一个草稿，添加一段背景音乐，我们点击添加音频，下方就会出现音乐、音效、提起音乐，还有抖音收藏、录音等等。我们首先来看音乐。那么音乐的话呢，它这里系统有推荐的，你也可以在上方搜索一些关键词就可以找到，比如说它的微笑，看有没有哈。搜索，这里就有一些音乐可以搜索出来，这里就有的。如果没有找到的话，我们可以在抖音上进行收藏，这里有一个抖音收藏。抖音收藏呢，是你抖音授权剪映登录，然后你在抖音 APP 上收藏音乐，然后在这个地方也可以看得到。我们这里之前收藏的几首音乐也是可以使用的，这里就是使用的。然后我们再回到抖音收藏，当然这里也可以导入音乐。导入音乐呢有3种方式，第一种方式就是链接下载。这个链接下载呢，我们来演示一下。我们打开一个抖音。我们打开抖音，好，比如说我们就要用这个音乐，我们直接复制这段视频的链接。好，复制完了，我们再回到剪映里面来，把这段视频直接粘贴到这个地方，然后下载，它会自动解析这段视频的音乐的，解析可能需要花一点点时间。好，这里就已经提取出了2分0 13秒的音乐，然后我们直接可以使用。我们把刚才的删掉，这里就是刚才提取出来的一段背景音乐。然后我们再回到这个地方来，音乐的导入，然后这里有一个提取音乐呢，是提取本地文件当中的音乐。点击提取音乐，去提取视频当中的音乐，我们就可以导入我们其他的视频当中的一个音乐。然后下方呢就有一个仅导入视频的音乐，然后它会自动提取，这里也提取出了1分48秒的音乐。另外的话呢，就是本地音乐，本地音乐我们这里是空的，那么这个地方呢就需要你从电脑上发到你的手机端。那么我们这里在微信端也发了一个音乐，这里是 MP3 格式的。好，下载完了之后，到我们的文件管理去看一看有没有音频文件。好，这里有了，刚刚下载的。然后我们再回到剪映里面，刷新一下。我们返回来，添加音乐，然后导入音乐，本地音乐。这里呢，它就出现了我们刚才下载的这首音乐，我们直接可以使用就行了。当然，这里的本地音乐导入方法，安卓跟苹果的还是有点不一样。安卓的直接点击下载，它就会到你的手机内存里面，但是苹果的还是有点不一样的。我们来看一下苹果的是怎么操作的。我们再来看苹果端剪映添加音乐的方法。我们打开剪映，随便添加一段素材，这段素材呢，我们算是添加上去了。我们把原音关掉，然后我们添加音乐的话呢，可以把我们在电脑上下载的音乐文件发送到自己的 QQ、微信上来都可以。我们这里呢已经发送到了微信上，然后我们点开这首音乐，先暂停，然后右上方有3个点，然后我们点击用其他应用打开。这里的话有一个拷贝到剪映，我们直接点击拷贝到剪映，这样的话呢，我们这首音乐它就自动添加在时间轴下方了。这已经添加上来了，这就是我们苹果手机如果是要添加电脑上下载的音乐的方法。接下来我们介绍一下添加音效，在剪映里面它也有自带的，随便点击一个，点击音频，它下方有一个音效，点击音效，这里呢就会有很多系统自带的音效，我们可以试听一下。这些就是自带的一些音效可以用的，后面有很多的这个选择，还有最后面有一些经常用的一些转场啊，一些音乐，这里是转场用的。
友，你是否也很？好，这里就是一些，小朋友，好，我们就添加这个吧。小朋友，好，这个就是一些个音效。好，我们添加完音效之后，我们再接下来看一看文本怎么添加。先把这段音效删掉。现在是16:9的一个视频，首先把它处理为一个9:16的竖屏。我们点击比例，选择9:16，然后我们这一个作品呢就变为9:16的一个作品。然后我们添加文本，那么添加文本呢，一般都是添加在视频的上方。这里先不选中素材，我们直接在菜单栏里面找到文字，点击文字，这里呢就会有新建文本或者识别字幕等等。新建文本我们直接点击，然后输入，这里我们输入几个文字，后这就是一个文本。文本输完了之后，我们可以选择文本，那么下方就有一个样式，来编辑一下样式。样式的话呢，有一些描边，有一些颜色，还有字体，这些都是可以选择的。然后还有一些默认的一些花字，这些都可以选择。气泡，这气泡呢很少用得到，还有动画很少用到。动画呢我们后面会介绍到。然后我们这里就随便选择一个，选择白色，然后这种吧，好，确定。然后我们这个字幕呢要拖到最后，与视频同样时长，这样的话呢，放视频的时候就可以看得到整个字幕。我们把视频缩小一点，这个地方一定要对齐了。一般来说，不管是苹果还是安卓，你拖到最后这个地方都可以自动对齐的，它有一个整动的这么一个动作，你自己去感受一下哈。这里就是对齐了。然后我们也还可以添加多行文本，比如说添加第二行文本，我们点击文字，新建文本，我们把文字拖到下方来，然后这里就是第一段，我们可以在这里来编辑。那么第一段就放在这个位置，也可以在样式里面调整字体大小、颜色等等。同样的，我们把第一段这个文本拖到最后，跟视频对齐，这样的话呢，播放的时候呢，视频跟字幕就是同步的了。这里就是添加文本的一个方法。那么接下来我们再介绍添加贴纸的功能。那么这个贴纸呢，我们其实很少用得到，就在添加文字下方有一个添加贴纸，这里可以选择，也可以不选中素材，直接在最下方有一个添加贴纸。然后这些贴纸呢，我们做影视的很少用到，除非你有一些水印剪不掉，我们可以用这些贴纸把它遮盖掉。我们也可以预览一下这些贴纸包含哪些东西，很少用到这些贴纸。比如说你这个视频有一个水印，你也剪不掉，那么我们可能会用到一些个贴纸。那么水印呢，可能会在这个地方，我们就把它遮住。这里就是添加贴纸的一种方式。那么另外呢，你的视频放到最后，我们可能还会需要别人点点关注。那么我们可能会需要别人点点关注，我们可以添加贴纸，然后在这个地方有一个箭头，我们点击箭头，这里就有一些个箭头。这箭头呢，你大概放在你的头像那个位置。比如说我们随便放一个箭头，这个吧。那么这个箭头呢，它是朝左边的，我们可以旋转让它朝右边，然后我们撤销，然后把它缩小一点，这里就是一个箭头了。你的视频放到这个地方，然后就会出现一个箭头。这里就是点击头像关注啊，
引导他去关注，引导他去点赞，这种就是添加贴纸的一些个方法。本节课呢就介绍到这里。